现在开始是更换后轮。这个是内六角还是啥的？内六角六的。那个内六角的那个螺丝刀，把这个东西给拧出来，这个东西给拧出来。拧出来之后，只要把后轮给拿出来就行了。换一个，然后我们再换一个新的给它装上去。好，它跟你两边平的，然后刚好可以卡进去。然后在最后把螺丝给拧回去。这样子它就完成了更换。